站住啊！来，喝酒，喝酒。喂，李总，我今天的确是陪不了了。刚家里来电话还说呢，那个小孩发烧了，我得赶紧回去，老公也不知道去哪了。我首先得先回去处理一下离婚的事儿。我马上到。李总，我再敬你一杯吧。要不然我俩先商量一下，送孩子去医院的事儿。你怎么？再点等我。李总，来，合同拿好，明天一定要拿着合同去维林找我哦，等您。我先去把单买了，好不好？今天吃好喝好玩好都算我的。抱歉啊，先走啊。明天继续喝啊，继续喝。你好，请慢走。苏爸，哦，好的，你看一下。这什么情况？你好，一共是58,046。吃黄金了，这么贵？哪个公司？翱翔。翱翔？谈什么？最近维林那个无人机定位项目。谈下来了。说明天带着个合同去公司。人还在里面。我来结账，去车里等我。想吐就吐，吐出来就不难受了。不然可以吐你车里了。没事，我明天正好要洗车。刚才问过了，翱翔的段总说他这周都没去过维林，去的是他们分部的另外两个经理，以前负责跟东河对接的，估计是想解约前呀，再占一波小姑娘的便宜。那个合同都在老段手里，他们哪来的合同啊？你女朋友八成是让人家给耍了。我知道了，帮我个忙。行，没问题，等我消息。谁打电话了？谁呀？烦不烦？啊？老段，你快进。音乐关掉，音乐关掉。快起来吧，快起来。喂，段总。你们俩在哪儿？啊，我们在客户这呢。你们吃没给你们喝呀？啊，丢人都给我丢到姥姥家去了。不，我们家有点事。少废话，今天晚上要是不回来，你们俩就收拾东西给我滚蛋。戏得做全套吧。
饭都能不给你拿来啊？行了，知道。哎，他们俩没结账。先生，稍等。什么情况啊？向人结的账。确实没结账，麻烦您二位结下账吧。啊？这怎么可能？小心。别跑！报警！报警！报警！赶紧跑！哎，别别别别！放开！兄弟兄弟，来来来！放开！你听我说，千万别报警，别报警！你把账给我结了。你先把身份证还给我们，我们着急回上海办事儿，有急事儿。对。你买单没买单啊？我们压一块手表行吗？我好不容易谈下来的合同，你别给我弄黄了。我下飞机就直接过来了。他们今天唱歌跳舞、喝酒吃饭，我都是忍着恶心陪的。他这个爱马仕腰带，如果我说你被人骗了。你信吗？嗯，理由呢？理由我之后再告诉你。但是我确定你被骗了，人家只是想在你这儿骗吃骗喝。这个腰带，第二天不会来美丽的。你信我？他们不会来的。所以你现在出来就是告诉我，我今天一天都白费了，这一切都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你用什么打都是一场空。好，现在什么也不要说了，行吗？进去了，让你们朋友过来打电话。好好好，去去去，都停了啊！可以骂脏字吗？可以。签约当天的都有毁约的，更何况他根本就没打算来签约。怎么到了都不叫我？看你奔波一天了都。来，今天怎么突然来？看你行李都放在公司，我能不来接你吗？刚刚哭成这样，要不要回去再揍他们俩一顿？好啊。翱翔的事就别再想了，回去好好的洗个手水澡，休息一下。到家了，怎么要我抱你上去啊？
你不喝了？你也补充一点元气嘛。哦，对，谢谢啊。